正这一次的93阅兵，对于川普来说，他一定得要动手，他一定得要出手。他出手，除了 AI 的晶片之外，我能源我也把你中国掐死死。但是直到你今天跟我讲，我才知道一件事情：当掐得越紧的时候，小心一件事情，这个珍珠港事变的这个历史，千万不要忘记，再掐紧一点。真的要变成2.0了。对，中国已经真的快要走到没有路可以走了。所以你不看哦，不要看这场阅兵哦，风风光光，还是底子大家都在赚他的钱，大做石油跟天然气的生意。所以经济学人怎么讲啊？这场北京盛会其实大家都有盘算，大家利益都不一致，其实都是被川普逼的，逼到什么？大家都变成是一起在一个大会上面，其实各自赚自己的东西。那中国其实才是最吃亏的。不要以为中国中道主啊这么有面子，办得那么大，其实签了一个他自己都不想要签的东西，叫西伯利亚2号的天然气管线。那我们知道，其实中国其实是有跟西伯利亚买天然气，跟俄罗斯买天然气的，那叫西伯利亚1号。当初弄了之后，其实对中国也是好处的。那时候弄了之后，其实让中国可以少烧一点煤，可以增加一点俄罗斯的天然气。可是马上俄罗斯说，那我们继续盖2号好不好？那中国就说，那我考虑一下哦。其实从2006年普丁第一次提出有2号，那到14年的时候还再提一次哦。他其实这10多年来老是提说，我们要不要盖2号啊？再多卖一点天然气给你啊。可是中国其实不是笨蛋，你这个能源这种东西就好像跟银行借钱啊，你跟银行钱借的少你是银行的孙子；如果钱借的多，银行是你孙子。那如果你跟天然气买的这么多的话，习近平就变成要叫谁？叫普丁，叫爷爷。对，因为你的天然气都依赖在别人。你说他今天完全俄国，反而是把中国的能源、中国的天然气完完全全掐紧。所以其实中国一直希望多元布局，不要把你的饭碗、能源的饭碗摆在别人的家里，到时候人家一摔你就完蛋了。我们知道俄乌战争一开爆发的时候，其实俄罗斯也用这一招威胁过欧盟跟德国。其实习近平都知道，但是不得已了，所以这场阅兵大家都来挺你，可是马上就签署了西伯利亚2号决定要盖了，你就真的要大量依赖。然后所以俄罗斯在讲说，价格我会给你便宜啊，跟欧洲客户还要低啊。当然欧洲客户现在买的又不多，比较低有什么用？所以就变成双方未来的30年，中国可能都要依赖俄罗斯的天然气。如果依赖更多的话，那中国就变成一个很大问题啊，它就变成俄罗斯的孙子了。所以其实这个2号气管其实一直不想签，终于签了。所以对于俄罗斯来讲，其实是一个开心的事情。所以马上又补上一刀，补上一刀是什么？趁着这个大好日子，你看俄罗斯共同社就讲了一个他们远东地区的官员的讲法，说，我决定要跟你一起共同开发什么岛，叫做乌苏里斯基岛的共同开发，打造中俄合作区。我们一起要观光旅游，然后还跨境工业合作，然后盖一些博览会，还有会展的东西，然后打造中俄合作地区啊。其实这个地方叫什么？叫中国叫黑瞎子岛。其实双方也是吵了80年了。那中国一直主张，包括这个黑瞎子岛下面还有个珍宝岛，两个还曾经在那边打过仗。中国其实一直站起来之后，一直说我们应该把它完全要回来，这其实完全是中国的土地。甚至2003年的时候，在编土地的时候，不仅是南海都是中国的啊，什么全部都中国的，连这个岛其实也曾经说全部都是中国的。那实际上2008年他们谈了很多年，谈了80年，历史非常的长。2008年其实有分出来，以西的东边的地方是俄罗斯的，西边是中国的。可是这一次变成，双方共同合作的话，是不是俄罗斯也趁这个机会又要占他的便宜？是让大家看到说，木已成舟，你现在跟我共同合作，所以等于怎样把中国全部往俄罗斯这边推过去了，让中国更依赖俄罗斯。那为什么这样？其实经济学人讲的没有错。就是美国逼的。其实本来中国已经把天然气能源这个转向美国，甚至它现在是什么？美国以往最大的买家，而且买了美国大量的天然气跟石油，其实它是美国大客户出口最多的，你看把美国的都是中国，结果现在美国把你1万。狠狠的掐住了。川普上任之后就搞了我们就要对等关税，甚至要加关税嘛。所以5月的时候有2艘中国的船，甚至有十几艘中国的船打算6月要去载2艘的船，在那边等了很久，最后美国还是怎样？我不卖你天然气，不卖你1万，所以这2艘船最后怎样？改跑到欧洲工厂去买1万，等于中国的1万本来它工厂都要做的1万，被美国活生生的掐住了，所以它很多工业原料因此断掉。宏观取材，厘清真相，犀利精准，深入剖析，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，不漏接。老时段，新气象，
我是钟浩和，关键时刻2.0全情出击。